小犬，美国人威廉来到台湾做生意，为了拉近与客户之间的距离，威廉很努力地学习中文。一次宴会中，威廉尝试着用生硬的国语问林老板：“林老板，请问您府上有几位少爷？”林老板笑笑地回应：“我有2只小犬，您呢？您膝下有几个小孩？”威廉听到林老板用“小犬”如此谦虚的字词来说自己的儿子，连忙回应：“小犬没有，小母犬倒有3只呢。”林老板，